出游最重要的是什么？当然是出来啊！在之前的视频中呢，我给大家介绍过宋 Pro DMi 的一个静态部分，还有它和宋 Plus DMi 的一些区别。然后今天呢，我就要开着这辆车跟大家谈谈它的一个驾驶感受。首先是它的动力部分啊，咱们现在踩一下油门试试看，嘿。哇，看它提速相当的快，动力是非常充沛的。我个人的驾驶风格呢是比较柔和的，就踩油门或者是踩刹车都是轻轻的踩。然后刚刚我轻点它的油门，就给我的感觉非常快，比较线性。但是它的这个刹车就不一样了，刹车有一点虚位，就是你得大着胆子踩下去，它这个速度才会降下来。它这个底盘给我的感觉话就是给我的路感反馈还是非常清晰的，就是能够过一些小的颠簸或者是过它路上那些线的时候都能够很明显的感觉到。另外的话，它的 NVH 做的挺不错的，咱们现在在车内没有开音乐的情况下，给人感觉像与世隔绝了一样，几乎听不到外面什么声音。然后现在咱们开着窗户感受一下，是吧，这差别还是挺大的。现在咱们关上来，它这个方向盘盘升的比较适中，然后反正我握起来是觉得还好，甚至觉得它还有点细。总体来说的话，这辆车开起来还是挺舒服的。然后因为它对底盘对路的感知比较清晰嘛，然后还有一定的驾驶乐趣。家庭出游，我坐在后排感受又怎么样呢？作为一辆家用的 SUV 呢，咱们对它后排的乘坐空间也好，舒适性也好，肯定是有要求的。然后现在咱们就坐到了这辆车的第二排来感受一下。首先是空间，大家可以看到腿部空间还有我的头部空间都相当的充裕，没问题。然后我在这上面可以随便躺，各种躺。另外的话就是它的舒适度，它采用的是这种仿皮的面料，然后是打孔的皮质，透气性是不错的，软硬呢也比较适中，它对我身体的承托给我的感受都还是比较好的。另外值得一提的是它的腿部承托这部分比较到位。另外的话，它还配备有一个全景的天窗，我坐在这里面的通透性是非常舒服。然后刚好今天重庆的天气非常好，阳光这样晒进来，我感觉是非常舒适的。另外的话，它的地台中间是没有凸起的，其实也不会影响中间的人的乘坐感受。坐在后面的话，我发现它两个不足的地方，一个是我刚刚跟前排坐着对比挺明显，就是它的噪音部分。我现在坐到第二排会感觉它噪音明显大了很多。首先咱们来开窗试一下，开窗然后关上之后，是不是感觉几乎没什么差别？另外一点的话，就是它的这个座椅虽然坐起来没问题，但是它不支持档位的调节，它就只能全部放档，这一点比较遗憾。好无聊，在车内我能玩个什么呢？首先咱们跟语音玩一玩。你好小迪。来啦。今天天气怎么样？渝北区今天阴，当前温度11摄氏度，最高温度12摄氏度，最低温度5摄氏度。好的，你看它能很快的识别我的指令并且给出答案，虽然说有点啰嗦。你好小迪。在呢。车上的男孩子帅不帅？不帅但绝对不丑。感觉有那么一点侮辱性啊。你好小迪。来啦。打开安全气囊，准备3、2、1，砰。它这个砰的砰的没有什么威力啊，不应该是砰吗？咱们在车上来找找看有什么可以玩的。抖音啊，微信呀、咱们打开抖音刷刷抖音。进来是网不太好的原因吗？稍微有一点点卡顿的感觉。来上海我后悔了。麦当劳小姐再见。看还是看得清楚，不过它的画质并不是特别清晰，让我们在这个画面停留久一点。美女，这上面还可以玩游戏，咱们先来试试这个2048，有朋友玩过吗？这有点像咱们用脑的安卓机，这上面老是弹出广告来。
移动来瞄准，这个不用来瞄准啊。16，16我对哪了？滑，我滑，就这样这样过来，过来过来，再这样过来，再走走走走走走，跳。哎呦，这样跳走，哎嘿，好的好的，不要教我了。这辆车呢，搭载的有9个单囊音响。据说啊，如果说你想要在家内搭载一套拥有与这个车内同样音响效果的音响的话，至少得花20个 W。接下来咱们就来体验一下这辆车内的全民，打开全民 K 歌，享受一下咱们的家庭 KTV。说到动力方面，该车采用的还是1.5升的自吸发动机 ，EHS 电混系统，刀片电池组成的 DMI 超级混合动力系统，其中电机最大功率为145千瓦，最大扭矩为325牛米，发动机最大功率为81千瓦，最大扭矩为135牛米。另外，续航方面提供的有纯电续航51千米和110千米两种版本。车机体验下来呢，一方面语音比较智能，能给到有趣的反馈；另外，相比其他的车得等更新。它支持第三方生态，就像是随车给你带了一个大平板，可玩性比较好。不过不足的是，就像是老式的安卓手机一样，伴随着卡顿和很多很多的广告。在上期的视频中呢，我一直在强调宋 Pro DM-i 是一辆特别适合家用的车型。今天一整个体验下来，我是觉得它的舒适性虽然不是最强的，但它的燃油经济性、实用性、可玩性都是中上乘的一个表现。另外呢，它作为一辆 DMI 的插混车型，它价格区间在13.58万元到16.08万元，可以说在这个级别的 SUV 里面，它的性价比算是杠杠的了。